好，谢谢主席，有请次长。好，请刘次长。署长。署长。然后我们劳动部的代表。啊，陈组长。嘿，组长。委员早。大家辛苦哦，这段时间真的工作压力很大。但今天的主题是因应我们如何来协助青年就业跟职涯发展在疫情的冲击下。那我今天本席特别扣住两个主题，也就是我的破题，纾困很重要，大学本身就需要被纾困，以及大专的在学学生，我们也需要提出几个可行的政策方案来协助在学学生的生计。所以大学需要纾困，大专学生也需要。看下一页，这个是现在教育部启动纾困大学学校端的作为。次长，我要很遗憾地说，旧瓶装旧酒啊，旧瓶装旧酒。我们看看教学辅训、就业修就学修业、远距教学、防疫应变，都是在我们用少少的4亿元的经费，然后来支应这些我们眼前因应眼前看得到的东西。我们不管是第一波或第二波的纾困，我没有看到从 1.0 到 2.0 的过程当中，我们提出一个更有远见的大学纾困方案。次长，我们看下一页，大学需不需要纾困？当然需要啊，次长。大学的收入来自于哪些？除了教育部的奖补助，除了申请政府各相关机构的学研补助之外，大学的收入不外来自于学杂费。可是陆生外籍生一定会减少在这种疫情的冲击下，而本来台湾就面临少子化的冲击，所以学杂费一定是下降的。大环境经济如果受挫，产学合作的可能也会下降。好，一般学校来获益比较多的场地设施设备的出租管理，因为大环境不佳，活动减少举办，场地设施设备费也会减少收入。民间的收赠与或者是大学去做各项的投资，这些也都会在经济受挫之下都往下掉。所以唯一能够依赖的在大学端，就是好，他申请的政府科研补助不受影响，科技部门大家都继续勇敢的支持学校老师，这段时间我们加强研发。可是教育部的奖补助这一块变成是唯一一个能够协助大学在这个时候存活，而且不影响他的教学品质，而且不会让学生的受教权或老师的工作权受到波及的，不是吗？所以大学需要一个专案纾困的新想象啊，次长。从纾困的 1.0 到 2.0， 我没有看到你们在争取这里，你们都只是好刚刚讲的防疫物资、远距教学这些东西，我们在疫情之初我们都想到了，所以我说这就是一个欠缺远见的大学纾困。所以次长，你认不认同我们应当听听大学的意见，让大学的校长们来提出他们现在预测未来的学校收入大幅锐减状况之下，如何能够生存下去，维持教学品质？你同不同意针对大学的纾困来做一个检讨，提出方案？这本来就要因应疫情的发展进行这。我没有看到你们做啊。跟委员报告，目前让我们的大学能够把防疫做好，还是让大学。当然啦、啊，所以我说只是你们解决眼前的问题啊。但是当我们的纾困特别条例都不但要眼前的疫情防治，纾困要进入下一个阶段的振兴嘛。是。你们一个月内赶快邀集这些大学部门，他们需要哪些方面的纾困，来提出一个教育部协助各大学的纾困方案，可以吗？一个月内。好，我们会找这些学校来。已经非常清楚看到，每一个面向的收入都会锐减，大学如何活下去呢？下一页，好，学生端，学生端的纾困协助，我认为也是为德不足啊。从 1.0 到 2.0， 次长，两个部分，
一个部分就是我们的学贷，学贷的部分我不浪费时间，但我的意见跟许多我们之前提出来的委员一样，提早让总统的政见提前上路，也就是总统针对我们放宽学贷啊，月收3.5万到4万的扩大，对不对？还缴本息4年延伸到8年，只缴息不还本的期间也是4年到8年，我要求都即刻上路，这个没有问题吧？我们回去，因为今天不少委员都提出相同的意见，你们即刻。整体来就如何让总统政见进，这才是对学生有帮忙，要不然就真的是为德不足。如果就学贷的部分都不能够大破大立来协助学生，协助的第二端也就是大专校院可以提供的各项奖助学金。我问次长，我们让各大学去发给学生的奖助学金，我们有没有增加预算的支持啊？有没有？我们会针对疫情，反正 我跟你讲，目前就是没有嘛。目前你没有给各大学一个扩大的经费，也就是我鼓励各大学针对弱势学生的助学计划，或是高校生跟里头的就学协助机制，针对奖助学金这一部分，如果教育部不告诉各个大学我给你多的预算，他怎么可能自己去挤出多的钱扩大宽列，而且给予学生更大的申请的机会呢？化被动为主动，这就是我说的，我们的大学纾困不够有远见，也不够积极。我也要求要扩大经费，协助各大学来提供紧急纾困助学金给学生，这应当做得到。我们来检讨。好，下一页。那我要跟你讲，在学生在这段时间他可能会中断学习，您知道吗？大学生的收入来自于哪里？他的生计维持来自于家庭提供，对不对？但是如果家庭的生计受挫了，那学生当然他的零用金、他的生活费，爸妈都筹不出来了。所以他一端来自于家庭，另一端来自于打工或实习，自己去筹的。打工的部分，学生的打工机会现在会减少，对不对？实习的部分，我们所有的产学合作的厂家企业可能都发生营运困难的状况之下，是不是要去专案来提出检讨所有产学合作的合约，协助厂家来协助学生，不会中断他的实习，不会中断他的学习，也不会影响他的收入，对不对？所以我提出三件对于大学生在学生需要的纾困，我们需要扩大奖助学金。刚刚说的第一支箭，协助他家庭的生计陷入困难的时候，他还有必要的一些生计维持经费。第二端，也就是扩大提供新的工作机会，让孩子能够有打工的机会。第三支箭，检讨现在产学合作的企业发生营运困难的合约执行。来，我下面继续说下页。现在我们有60亿加60亿加120亿，青年安心就业、安心及时上工跟公共服务的短期，都是针对毕业生、应届毕业生，或是已经毕业一段时间但 还在失业的青年，对不对？能不能够有部分的经费来给在学学生来协助他的生计困难呢？能不能够有部分释出来呢？来，下一页，我给您综合回应哦。我具体主张，政府要支持来自于教育部自己给预算、给资源给各大学，这是教育部的。第二部分是劳动部，能不能够把我刚刚说的240亿扩大一部分来给在学学生也能够申请？能不能够用就业安定基金一部分来协助大学的纾困，提供在学学生 part time 的学习打工的机会呢？两端都有责任，都有可能。也就是次长，我们协助各大专校院，协助他们自救。现在行政院办理的扩大公共服务计划，短期的，能不能够我们给大学钱，在大学里头自己来自办校园内的扩大公共服务的方案，提供在学学生打工，就在自己的校园里，
譬如说高教生跟有很多计划可以让他们来协助增加名额来协助研究，或者是远距教学现在需要很多的教案研发，也让大学学生来投入，或譬如说学校校园里面有没有一些简易的营缮工程，让工程设计学科的学生可以在校园内就有扩大公共服务的收入，或者是校园图资文书整理，甚至是本席一直在倡议的双语国家政策，各个大学都要去精进它的双语化的所有的软硬体，可以让在学学生来投入。所以我用这一页来跟您提醒，也就是劳动部可不可能争取把在学学生也适用你的稳住就业三大措施的经费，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教育部来协助各大学给他钱，在校园内来自办扩大公共服务计划，释出工作机会，短期的 part time 的给在学的学生，让他的生计不会受到困顿，学习不会受到影响。来，两位综合回复。教育部这边先跟委员报告。那委员提的这个方向，的确就是我们现在在想的事情。那当然，我们会尽量再去争取，有没有办法对整个大专院校去在这个目前这个给他们的，你只要给大学钱，他就会找出，他也需要有人来执行这些工作。那另外一个是因为眼前我们就要高教生跟计划，今年我想委员非常清楚，现在正在做审，跟今年我们可能会特别希望。他们有那以缓积极的概念，也要反映在这个计划里面。特别是不是有一些钱应该优先挪用到，或者优先是鼓励他们使用到？就委员说的这些方面，能够这个你们一样，校内的学生马上去盘点。我认为马上，不管你用高教生根的钱，或是另外我说大学需要纾困，就需要新增预算来协助这个方案。是，来那个组长，可不可能用就业安定基金240亿部分？是协助在学学生，让他也可以来做。那240亿各有各他的适用对象。那举凡在目前的在学学生这一个部分，我们今天刚启动的安心及时上工计划，它的适用条件只有在从这个申请前6个月之内有2个月的家保记录。那这2个月的家保记录是在23800以下，那就不行了。如果是打工族的话，雇主还是可以帮他家保。但问题是现在学生他就是打工没有机会啦，或是原本不需要打工，可是现在父母生计受到困难了。这个安心及时上工计划，它结合的机会是公共的就业机会，所以不是由民间。因为时间到了，次长。您即刻组成专案，跟劳动部共同来研议，不管是不是用稳住就业三大措施的经费，就业安定基金的钱可以挪给大学，或是教育部自己再去筹措，争取大学应当有纾困的预算，来协助校园内自办扩大公共服务计划。我今天非常具体，我也认为我的建议非常有建设性，帮助青年，不要忘了在学的青年，他如果中断了学习，来自于他的生计困难，这是我们难以承担的社会代价，好不好？谢谢主席多给我时间，我们一起加油，一个月内提出这个方案来，好吗？好，谢谢委员。接下来请高鸿安委员。